哥，你这干电焊研究部考上了？这种电烙铁你用过吗？它可以装一整卷的焊丝，按下开关就可以自动出丝，带有温度调节，200度至450度都可以随意调整。用它焊接不用手拿焊丝了，速度也快，大大提高了工作效率。先发货后付款，先发货后付款，下单不花1分钱，专柜正品我们先发货到您手上，零验货满意了再付款，不满意直接拒收，来回运费我们承担，不用您花1分钱。我也不想买啊，可是它真的便宜啊，产品很好，赠品也不错，一个就能满足一个家，真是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今天趁着厂家直销，我又多买了2个。有买有送，有买有送。你下单这个焊锡枪，我就送你50克的焊锡丝。那要不要300？不要。要不要200？不要。要不要100？100都不要。我再强调一次啊，我就是这个焊锡枪源头工厂的老板娘，我做生意呢都是凭良心的。你今天下单，我给你呢免费包邮，优先发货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2位数啊，工厂直接包邮带走。这是一种新型焊锡枪，备在家里可以焊接各种金属器件，用的时候插上电上好焊锡丝就行了，操作简单，强度高。今天厂家直销，好不好用你拿回去试试就知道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人是真聪明。之前家里焊东西必须要用电焊机，自从有了这款焊锡枪，不用助焊剂，不要搬来搬去，家里的各种金银铜铁铝，用了它轻松搞定。家里坏了的锅碗瓢盆、水管漏水都能焊，就连电池上焊根导线都不是问题。就这么好用的东西，家人们，昨天我就跟你们说，让你们再等等吧，你们偏不听，都说已经够便宜了，不用再等了。我估计现在呀还没有发货，你们赶紧去看看。如果说没有发货的话，你们现在抓紧时间去把它退掉。来拍咱们家今天的这个链接，今天的这个价格呀，我就跟你们说哈，你们直接闭眼冲就完事儿了。这个是厂家为了冲刺销量排行榜，还差那么一点点的业绩，所以拿出来了给咱们放福利。具体多少钱，你们自己点开下方小黄车去看一下。别说你们不相信哈，连我自己都不敢相信，真的是太便宜了。有需要的家人赶紧去拼柔塑，快点啊！还没有下单的朋友抓紧时间了，现在已经进入尾声了啊！你看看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打包好的货，工人们都在加急发货。这次的活动啊，你再想有这么优惠、这么实惠的组合，真的太少太难了。